一段时期的中国外交啊，可以说是春潮涌动，春意盎然，应该说呈现出了一些特点。我们简单概括呢，可以说大小远近啊，这四个方向呢都有覆盖。比如说大国啊，我们看到不仅这个印尼的当选总统啊普拉博奥访华，而且法国的外长，而且现在正在进行的德国总理舒尔茨的访华等等，都体现了这个大国之间的这个频繁的这个互动。还有包括美国的财长耶伦啊，以及接下来中俄之间的一系列密集的高层互动。同时呢，我们看到小国啊，这个最近呢，可能对很多中国朋友来说啊，一些此前并不太熟悉的国家的名称呢频繁的出现啊，比如说瑙鲁啊，比如说密克罗尼西亚联邦啊等等。还有呢，我们看到这个远方啊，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。你看，我们有这个拉美国家的苏里南啊领导人来访。那如果说到近呢，那我们看到东南亚国家啊，这个东盟国家的领导人和高官也是频繁的啊来华进行互动。所以从大小远近啊这四个方向，我们可以看出来，中国外交啊现在它的吸引力、它的能见度、它的影响力，有包括它的塑造力，都在不断的提高和加强。各方呢都看到了中国的稳定和发展，给当前啊变乱交织的世界啊提供了最大的确定性。同时呢，中国方面啊，我们现在正在履行啊作为一个负责任大国啊应该做到的义务。我们在地区冲突和一些安全问题上呢，我们始终坚持一个客观、公正、平衡的立场。所以这样的这个形象啊，也赢得了越来越多的国家的尊重和认可。所以无论是在经济合作，还是在需求，还是在需要这个找到共同的解决安全问题的方案上，我觉得现在中国的这个影响力啊，包括中国能够提供的解决方案，这种说服力啊，都在不断的增强。所以我们看到这一段时期的这个中国外交的这个活跃啊，恰恰表明了啊中国啊综合实力的一个稳步上升，中国在国际事务中的影响力的稳步的提高。